再来，锁上，来，好，停。黑底下，成了。看一下我们文哥表演啊！太猛了，文哥！开始啊，看陈良磊兄弟的。走里面一点，干扰大一点。推一下，重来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这跟你垫石头更快，垫石头不行，把那个大台拿掉，这大台剪掉，啊，那个剪掉，好，就这样。
后面啊，尾巴后面装重了。到，要不要搞3档冲一下？第3次搞上来，加油！再倒一下，啊，倒到后面去，惯性大一点。打一档可以档。好样的，文哥！哎，给力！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停了，随便倒。今天晚上要打出来。